这首我背对哦，那我对嘴。点回头，每当你又亏欠我，日日夜夜，紧紧压压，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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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
极短发亮相，嘉宾啊则是请来王静。哎，第一次登上小巨蛋，真的抽错，赶快给我一个理由，王静吧。我现在上面很湿一片，我现在上面很湿一片，这样。对，刚刚有点滑。对，没有了。我们可以清唱你最拿手的歌好吗？老天鹅啊！那你们有听过《比悲伤》的那个主题曲吗？影集版的？结果我今天都没有唱。OK， 哎，这真的没谁过哦。哎，但是我要背对哦，那我对嘴。别回头，每当你又亏欠我，日日夜夜，兢兢业业，啦啦啦啦啦啦啦，啦啦啦啦啦啦啦，也是悲伤的尽头。如果我的女儿也是这样子的话，我们就摊丢啊！她真的好可爱，好可爱。I love you， 这里吗？在那边2000多块的看到我吗？有诚意吧？哦，这边3000多，不好意思。阿玲不好意思的，还有荧光女战士又唱又跳，连铁肺都被卡没。我已经张开了。可以再让我感受一下唱这首歌曲的感觉吗？38岁，肺有一点烂。